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爱生活爱旅行的翔哥。今天我们到外面去吃饭，但是天下起了雨，我们准备驾车去一家农家乐。今天我们到外面来吃饭，但是刚刚出来就下雨了。经过20多分钟的车程，我们来到了这家农家乐的一个土鸡店。今天在这里吃他家的炒鸡，也就是黄焖鸡或者是辣子鸡。你干生意好哦，要不然的话摩托到你这来大老远。平常是预计的啊。平常的他是那种平常的一天是不一样。这个是放一点大元氏，我们当地的叫大元氏。这个是银色的。人家说那个是银色的吧？大元氏跟这个辣椒、辣好，我们的辣子鸡已经炒好了。因为今天我们比较赶时间，就不在这里吃了，我们准备打包回去以后再吃。好了，我们的辣子鸡拿回家了，我们先尝一下。这个辣子鸡看着炒的也是色泽晶莹，非常的诱人。我们尝一下味道，尝一下这个鸡肉。看一下这个辣子鸡，很入味，肉很香，肉味有点偏甜。好的，今天的视频就分享到这。我是爱生活爱旅行的翔哥，欢迎您转发我的视频并留下你的点赞和关注，也可以在评论区留言。咱们下个视频再见。